你去过60多个国家后，你想拍结婚照，你会选择哪一个地方呢？购买的洗衣厂。这个玩笑有没有开的太大嘞？结婚照嘞，bro。是你想做但不敢做的。什么都敢做，只有想做但还不能做的。我想拍了很多年。哎呦，摄影师阿斌也没有在怕，新娘跟摄影团队 OK 了，这样新郎嘞？被骂就好。好吧，那我们就开始喽。但是我也是蛮担心啊，因为他这个裙可能会脏，所以我可能整套我都要抓着我的裙子，因为我不想要被扣掉我的那个押金。你觉得怎样？这边很乱。是家里衣服烫不够老谢，你被骂是有原因的喽。